好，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公式，就是说 ABCD 是一个梯形，那 GH 是 ABCD 的中线。所谓中线的意思就是说 ，G 是 AB 的终点 ，H 的话呢是 DC 的终点。好，那这个我们称为呢是这个梯形的中线。这个中线等于上下底和的算术平均数。就是说 GH 是等于这个加这个除以2。好其中 EF 什么是这两个呢对角线的中点。这个中点的连线这个我们叫内中线这个我们叫外中线。内中线它长度是等于2/这个大点减掉小点。好我们可以证明说这4点内中线跟外中线在同一个直线上。我们现在先证明它在同一个直线上。好，那我假设这个 GH GH 的话我现在证明什么？证明1是在 GH 上面。为什么呢？首先我们看看这个，看看这两个三角形就是说我现在 GH 因为它是平行 A 跟平行 AD 嘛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这个比这个会等于这个比这个嘛，所以这两个是互相平行的。就是我们知道说，三条直线如果平行的话，那么这个比这个会等于这个比这个。那现在这个比这个，这1:1嘛，等于1:1。既然这成比例的话，所以这三条是互相平行的。那既然互相平行的话那我们晓得呢，那这个这个跟这个平行嘛，所以 G1跟那个 AD 平行，所以这两个三角形是相似的。所以这一点的话也是呢 VD 的终点。所以就是说终点就是说 VD 的终点是在 GH 上面的。同理可证这个跟这个平行，这两个三角形也是互相相似的。那也就是说，那就是说，这个以上整个就是这个比这个也会等于这个比这个，这是1:1嘛，所以是1:1。所以呢 ，AC 的终点也是在这一条直线上。所以我们都晓得对角线的两个终点是在 GH 上面的。所以外中线跟内中线在同一条直线上。第二个我们来证明什么呢？证明这个内中线是等于大底减小底除以2。我现在怎么做我现在给它做个辅助线，我连接A1那因为因为这是终点嘛，所以这个等于这个。还有这个对角线一样。再来的话呢，那因为这对角两个对顶角一样这长度一样嘛，因为这是终点嘛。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两个是内错角，所以是 ASA， 这两个三角形就全等了。这两个三角形全等的话，所以这一边就跟这一边一样，这一边我加 x 了 ，AD 我加 x， 那这个也是 x， EFGH I 这个叫 I， VI 的话长度跟 AD 的长度一样。好，再来的话我们来看看这两个三角形，这两个三角形是相似的因为这个跟这个平行嘛。所以这个角度跟这个角度一样，这个角度跟这个角度一样，这两个三角形相似。好，那对应边成比例嘛，那这是终点所以这个比这个会等于这个比这个，所以这个是整个一半所以这个当然这个也是终点，刚刚已经讲过了所以我就晓得这个呢是等于这个一半所以 VC 这个 GF VC 我叫 Y 好了。为了方便所以就知道呢，首先我们知道 GF 呢是等于多少？2/y这个是底的一半
这个的话也是底的一半。这 g 的话等于2/x， 所有最小的这个 EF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 GF， 减掉这个 G， 等于2/y 减 x。那 y 是 BC 嘛 ，x 是 AD， 这就得正，等于2/BC 减掉 AD， 等于两底之差。就内中线的话呢，等于两底之差的一半。好，再我们看这个 y 中线 ，y 中线等于多少？这个跟这个平行嘛，这是中点嘛，所以这个的话也是这个一半，所以这个也是2/x。刚讲过这个是2/x 嘛，或者是说这个是2/y，这整个是2/y 了，所以这个 GH 是等于呢，这整个是2/y，再加多少？再加2/x， 所以就等于2/x 加 y 就等于2/多少呢？这个是 AD， x 加 y 加 y，y 是 BC 的，那这样就得正了。